你好，照惯例晚上的8:35，社长看完了开奖报告。今天多用了一只号码，我们用27，他偏要开到17啊。我们用32，结果他开到34；39，他开到36。各位没有一杆进洞的啊。那么这两期做的都不是很理想。其实牌也没有中一次，这是很正常的，所以叫各位签0.1，那边签少一点，这是对的啊、哦。我们赌博呢，运气不好就赌少一点啊、哦，运气好就往前冲。各位，这种钱不好赚了，我们都很了解，但是唯一你跟着我签牌，你才会赚到钱。我们输2次，输3次，出第4次，我们就开始凹。现在才13次，输2次，不必须要凹，没有需要凹，输2次而已啊。明天牌是2只，2只碰一个尾数啊，2只碰一个尾数。各位，真的是大家都辛苦了啊，开的这个号码忽大忽小。啊、哦，这个我们非常会员很抱歉，但是社长还是可以让大家赚到钱的啊、哦。那明天见，大家早点休息了啊、哦。明天休息啊，早点休息，再见。